其实八代 GDI 这样的商品啊，我们会建议说，我们就是选择这个有电子避震器的这个版本。再来就是它的这个车道制动功能，其实算是我们近期试过最好的。各位车主充电站的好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编辑生鲜，很高兴今天福斯借我们这个2023年式的 Golf GTI 经典驾驭版，让我们在北宜跟106上面做小小的试驾。今天在山上也遇到一些跑车车友，然后确实的感受一下它的性能，它的热血度在什么样的水准。首先我们来讲说它的底盘感受好了。去年的时候，编辑就有想要做购买，那时候试驾是朋友的八代 GTI，那时候他没有选择电子避震器，改了一个台制的避震器，因此那个时候编辑对那台车的印象，是有点普通。那结果今天试驾到原厂有附电子避震器的这个版本，其实是蛮惊艳的。惊艳的点不在于说它的支撑性有到赛道等级，而是说它的软硬的时候，在我们这个下大雨的跑山状态下，它的泛用性非常高。就是我们过这些坑洞，如果在高速在有比较热血的超驾的时候，你的轮胎一离地马上就会吸回去。一般来讲，有一些车友不懂车的，他觉得避震就是要硬啊，悬吊就是要紧绷硬邦邦。其实不是，像原厂这一次给的这个电子避震器，我们是给予非常高度的好评。好评的点在于说它非常均衡，代步的时候它的方向盘其实也算轻手，舒适性有做到一定的水准。那如果它在比较高居值负载的时候，它的行程调教不会太过激进。那到北宜后段有些会起飞的部分。它虽然轮胎短暂离地，但马上又吸回去了。再来就是它的轮胎，原厂是225/40/18，今天拿到的是升级版的225/35/19。胎壁的这个厚度其实感受上是 OK 的，像我们之前试到一样 VAG 集团的 RS3，它可能比例上它的胎壁有点太薄，加上避震器相对这台又偏硬。反而我们开 RS3 在北宜上面那种山路，如果路况不好，我们不讲赛道，我们讲山路，其实信心度反而没有它好。当然是比较快，但是 GTI 能给你就是我很会开车，这车好像很强的这种感受。我们今天觉得它底盘部分最大的优势是均衡性。其实八代 GDI 这样的商品啊，我们会建议说，我们就是选择这个有电子避震器的这个版本。过了5年、10年，如果比方说它跑了3万公里以后衰退了，那你再去考虑改装避震器，因为改装避震器你可能就要把电子避震这个功能去 fail 掉。那原先来说，这样子这种均衡的方式，只要调模式就可以应对所有情况，其实是最好的。讲难听一点，这台车在底盘上，如果你要让它在赛道上非常非常强，以小打大，你要花费的金额代价是高昂的，而且你要牺牲掉蛮多的舒适性。其实车子赛道的表现呢，跟你的轮胎胎宽有很大的关系。原厂福斯在设计这个车体的时候，它给你轮胎能加宽的空间，也就是你前轮拱跟后轮拱的这个空间，它的上限值其实到245/255其实就很紧绷了。所以这台车在原厂其实就是告诉你，这是一个偏代步车的性能钢炮。说到动力啊，这一颗245匹的这个 EA888 EVO 4的引擎，它搭配变速箱反应是不错。但是低速低转速的部分的那个 turbo lag 你不能说没有，其实还是很有存在感的。出弯是很有扭力，38.7公斤米的这个扭力是不错。可是北宜如果你那个路段稍微长一点，你会觉得其实速度好像加上去的速度变蛮慢的，尾速其实都没有到很高。那现在讲到制动的部分啊，原厂的刹车其实给它是踩深的，后面的制动力会给你比较多。有些人可能已经习惯，就是改装皮，你就是踩前面踩一点点，刹车制动力就给你很大。北四七我们刚弄上来的时候，跑上来的时候是地干的。编辑也稍微小试一下身手，其实是没有热甩，刹车也都够用。不过你要跑赛道的话，可能会需要一点升级。但是考量到均衡性，我认为它在市区代步的这个脚感，还有今天跑北宜、跑北四七，它最后都没有热甩，我们认为是给它一个及格过关的分数。变速箱的部分呢，在运动模式，其实它换挡可以帮你延迟到很高，它的转速容许是非常高的。刚刚都讲一些优点啊，那我们来讲它的缺点。我们觉得比较麻烦的缺点是它的有一些功能，比方说你要关掉你的 ACC，关掉你的制动，
它没办法一键关闭，它必须点到萤幕里面至少要两动你才能关掉，甚至是说模式你可能遇到其他人在挑衅，你可能要切运动模式，你要按一下外面的那个 mode 然后再点萤幕，那人家都已经开始跑了，你还要在那边慢慢找，我们是觉得蛮不就手的。最好是有一个大大 sport 按钮，按下去就开始配了，那当然是最棒的。另外的部分就是价格，价格我认为也还是缺点。我们先不谈现在全世界都在涨价，然后每一家品牌都在涨价，但是像这样的车款160万配上，你看这个框19寸，前面这个高光泽黑套件，前下巴后尾翼，这些其实选配原厂也要花个12万，所以加一加一都是170几万，还不包含 Harman Kardon 的音响，因为这个经典驾驭版它其实是没有天窗没有音响，它就是把电子悬吊给你，我们觉得这样的价格其实算是偏高。至于划不划算该不该买，这个要看大家的经济实力。那最后我们来讲到它的生活机能还有它的车载系统，因为 Golf 嘛， Golf 就是一台平民车，它就是要给你平时用，所以它在这样很良好的体质下，它的空间、它的置杯架、它的充电器基本上都是给好给满。再来就是它的这个车道自中功能，其实算是我们近期试过最好的。举个例，从我们国三转到国道五号的那个匝道，一个大右转，很多车款都是没办法自中，你都还是要碰方向盘去做修正。这一台车的车道自中，它可以直接帮你转过去，其实算是非常不错的。那再来是说它的 Apple CarPlay 连接算快速，然后它的仪表板能设定的这个资讯项目非常的多，画面也算蛮炫的啦，有几个模式就是很吸引的。那我们最近测到一些其他的牌子，其实虽然大家全部都是全萤幕仪表板，但是你根本就没什么东西可以调。那另外就是之前2022年是啊，我们很多车友就是有反映到说，这个 Apple CarPlay 人家打进来那个讲电话声音可能会不见，或者说你没有选 Harman Kardon 这个音响会爆音。我们今天实测过了，这个问题应该是都在2023年是做软体更新的时候都消失了，所以这个部分大家应该是比较不用担心。好，那这台车我们介绍的差不多了，那我们先要趁雨够大再回去雨站再陪回去啊，看一下路上有什么车雨站比这台前驱车强的，应该是很少啦。对，那喜欢我们的频道可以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，然后再留言看你觉得我们哪里讲的不喜欢，或者你有别的想法，还是说你想看什么车都帮我们留言留在我们这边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下次见。